我是主持人以心，还在看电玩宅速配。在日本超红的卡牌手机游戏《战域》，现在在台湾的双平台上架喽。这款改编自日本战国历史的游戏，首创多人即时卡牌的玩法，让玩家们可以体验不一样的卡牌游戏哦。而且它还有内建佣兵系统，让玩家们自己玩也可以双手玩啦。废话不多说，赶快看看详细报道吧。由台湾酷乐网络所推出的日系战国卡牌核战游戏《战域》，是款改编自日本战国历史的卡牌游戏。游戏中设置核战系统，首创多人即时对战卡牌玩法，让玩家能在同一时间点共同游玩。在军团核战模式中，玩家要自创或是加入其他人的军团，选择军团的时段后，等时间到时即可开战。战斗中，玩家要不断运用指挥力来执行战术。前排冲锋可以使用攻击指令，后排后卫则可以使用支援指令来支援前排冲锋。另外，游戏中也设计了佣兵系统，当军团两人以下时，可以使用佣兵来参加军团合战，一样可以为团员选择先锋或后阵，方便玩家在找不到队友时也能爽爽玩。有兴趣的玩家们赶紧上线去体验看看吧。